用咱的家用电焊机焊气化取暖炉，就跟玩游戏一样轻松，完全不在话下。马上该过年了，罗老板叫这个气化取暖炉的配件呀，配的充足的很，又拉回来一车子。想要自己动手组装气化取暖炉的朋友，弄一套配件回去，准备个煤气棍啊，再找个2米的3角铁座腿，1米长的钢筋做炉条，叮叮咣咣啊，一个温暖牌的取暖炉就能组装完成。需要取暖炉配件的、电焊机的，请找罗老板来。